是这样来呼吁我们高雄市的市民，我想海市长在这一年半来相当的努力跟认真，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了，路平灯亮水沟通，这个不是口号，这是一个事实。像107年我们光是淹水就动用了很多条那个救生艇，还有出动了100多艘的救护车跟那个消防车，可是今年109年我们也一样的好大雨，但是我们没有动用到一部救生艇，而且我们出动的消防车都是个位数而已，相较于107年的上百台，我相信大家都应该有一个比较。我们这样的一个认真的团努力的一个政府，我觉得高雄市民你们应该要静下心来，好好的去思想去思考，这么好的这么认真的团队，你们忍心把它罢掉吗？不要为了某些特定的一些团体，他们因为个人的利益关系，然后请全党之力来罢掉韩国瑜，我觉得这个是不公平的，而且对高雄市民也不是好的。我希望高雄市民要理智一点，为我们高雄人，为我们高雄的发展好好的去想，而不要被人家所利用。我在这次呼吁我们高雄市民，明天的罢韩投票，我希望你们不要去投，用我们的行动来肯定高雄需要往前走，需要更繁荣更进步，而不是一直在我们的政治恶斗里面打滚。我也希望高雄市民一定要让我们的市长知道他的努力我们都有看到，我们会支持他，我们会继续来督促他，希望他把后面的2年半好好把它做完，那我想高雄这样才是有福气的，也希望我们一起来努力为高雄。